桌面的地方有一个特色，就是我往右轻轻一滑，各位就可以看到我已经打开的 AP 在这里。那你可以去切换，比方说我现在已经开了4个 AP， 所以你可以去切换说我现在要跳回哪个 AP。那更重要的是，你可以一次按清除记录，把所有的 AP 一次就通通关掉。所以这个是对多工处理的这个智慧型手机来讲非常重要的一个特色。那最后一个特色就是我们这个所谓状态列呢，轻轻一按呢，你可以在状态列里头看到一些即时的讯息，并且可以马上去做设定，比方说时间、闹钟，是不是有新进的未读简讯？在这个各种 Wi-Fi、Bluetooth、GPS 是不是要重新调整？你都可以在状态列，不是只有看到资讯，而是你可以马上去做调整。比方说我 GPS 要去决定开或关 ，Wi-Fi 蓝牙要开或关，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直觉的方式的设计啊。所以整个 Acer UI 4.0它的一个特色就是直觉，然后好用，然后使用者可以很简单的，不需要什么学习过程就。但它没有很特效的那种一个过场的效果，它强调的是一个简单的这个使用方式。好，那在这次的这个 Acer Stream 里头有几个比较有趣的 AP， 比方说 Music A， 这个就是可以去辨识现在正在播放什么音乐的歌名的一个软体。然后我们有一个 Nemo Player，Nemo Player 就是说它可以去看影片、听音乐跟看照片。所以比方说我现在要用 Nemo Player 来看影片，那我可以叫出所有的影片，它会排出来。那随便我要看一个其中的一个影片，比方说我要看一个我们来开一个 Final Fantasy。那看影片的时候，这个萤幕会自动的旋转90度。那音量的部分是在下方调整哈，音量可以调小或者开到最大。那重要的是说你在看影片的时候呢，如果你按这个功能键呢，它有杜比音效的设定，你可以进来再去做进一步的各种杜比音效，比方说加强重音、加强低音，甚至你可以叫出那个等化器去做调整。那当然，这个杜比音效的表现呢，主要是必须在外接喇叭、外接耳机的时候，你才可以去欣赏到这个杜比音效的效果。因为这个光是手机本身的单音喇叭输出的时候是没办法有杜比的音效。不过最主要它是透过外接耳机跟喇叭的方法来呈现杜比音效。那像我们现在在看这个影片，我也可以透过 HDMI 传输线连接到大萤幕，我就变成在大萤幕播放。那在大萤幕播放的时候，这边的萤幕就黑掉了。可是你可以用这边的多媒体按键来控制播放，前进、后退、快转、倒转，或者是暂停、停止这样子。所以我们现在把它暂停，然后跳出来。那我们随时要回到主画面，只要按这个 Home， 它就回到了它的原本的这个主画面。所以这是 Acer Stream 它的一个AP 的一个设计的概念。那当然很重要的是，有些消费者他喜欢 Android 2.1的这个使用者界面，他也可以换回来。所以在设定底下，你可以选择说你要继续使用 Acer UI 4.0，或者是换回Android 2.1的这个 UI。